诗可以是歌，也可以是你我的人生。与您分享诗歌人生。Hello， 各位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非常开心，这次入围了广播金钟奖的单元节目奖跟音效奖。当然要先谢谢我们的团员们，包括了张静、唐妮、小蛙，还有故事俱乐部的团员哦。大家一起齐心协力，才做出了诗歌人生这样子的心血结晶出来。那么这一次的诗歌人生的这个单元呢，我想古诗词呢跟大家通常都会有一点点的距离，但是如何运用文字的渲染力，还有音乐跟音效的结合，拉近大家的耳朵跟古诗词之间的距离呢，这就是我们单元希望可以出现的这个效果。那也希望呢未来可以做出很多这样子精致的单元。9月28号广播金钟奖，记得要为我们集气加油哦！